位于中国瓷都江西景德镇东南部的三宝村，有着1000多年瓷土开采历史，因历史上日产优质瓷土价值3个金元宝而得名。近年来，当地依托良好的生态环境、陶瓷历史资源，打造三宝国际瓷谷，集聚了大量艺术家、国际创客和本土匠人。国家级非遗景德镇手工制瓷技艺传承人冯绍兴就是其中之一。走进冯绍兴创办的余窑厂，墙壁上"尊古追贤"几个大字映入眼帘。车间内上下五层的木架上摆满了造型各异的配件，一位正在忙碌的工人向记者简要介绍了自己作业的内容。后面就是那个晒干吗？晒干以后那个就要素烧了，素烧之后就要催釉了，画画那些了。这个是那个挖刀了，最终达到一种什么效果呢？就是尺寸和重量、器型这些都一样的，每个都差不多。上世纪80年代开始学习手工拉坯的冯绍兴，如今技艺用炉火纯青形容并不夸张。随着拉坯机的快速旋转，冯绍兴双手按住陶泥，用力挤压，反反复复，不一会儿，一堆陶泥变换成了一件件造型精致的配件。面对越来越多高科技在陶瓷领域的应用及陶瓷机械化生产大潮，冯绍兴在接受采访时认为，手工做出来的东西更有温度，更有情感。手工它保存了它自己的人的那个原始的那种原动性，保存了它自己的那种原有的那种内在的那种魅力。第一线条的理解制作的时候，它有人的情感在里面，它有喜怒哀乐，它有它自己的思想，它有它对这个陶瓷职业，它从事陶瓷职业多少年的一个经历的一个理解。从曾经的手艺人到如今的经营者，一路走来，冯绍兴感悟颇深。手艺是自己的看家本领，但这不够。你就产生了想做品牌了，那做品牌你就把其他的行业的同事行陶瓷行业的其他专业的老师好的志同道合的粘在一起，然后我们在不断的探索，不断的探讨，这就是一个陶瓷的高度的开始。景德镇手工制瓷技艺的传承包含了一代代匠师们无数的实践过程，近年来也得到了越来越多的关注与长足发展。据了解，目前景德镇已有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生产性保护示范基地2个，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10人。